跳到最后15。好，哦，这个也是难。题目那么长，就表示题目注意看了啦。这种题目一看就是难的，你跟我讲为什么难？题目长嘛，哎，再来呢？数字多嘛，你看那么多个，这么多个，再来呢？东西也多啊，有甲又有乙又有丙，会哦。啊，这种题目你去考试，如果真的一看第一眼看完看不懂，你就不要先做，要不然你会吃亏。会哦。啊，所以再来呢？准备画图咯。这个你会不会画？会啊。怎么画？2/3。那你一开始先把谁画出来？甲。好，我先把甲画出来。甲如果这么多，那2/3你会啦。所以呢？好，切2/3，找出来了。2/3找出来了，懂不懂？好，所以你这里已经 OK 咯，你这里画完咯。再来下一个。4/5啊，乙的多少？啊，所以呢？哦，再来一次，好，乙，先随便画乙。好，这是乙。好，4/5。啊，对呀，所以你一开始如果随便乱画，那就错啦。所以如果你一开始又随便乱画了，你甲随便乱画没关系，可是你又乙嘞，乙如果你也随便乱画，你看咯，来分5份，1、2、3、4、5，来4/5。啊，我问你，有一样哦？有一样哦？没有啊，所以注意看，你这个时候要怎样？对，所以后面的就开始麻烦咯，后面就不好画咯。来，注意看。你拿2/3，跟我拿4/5是表示我拿几份出来？是不是4份？对不对？而且原本是几份？5份嘛。到这里，这样会不会了？啊，所以乙的样子也找到了，懂还是不懂？确定会？啊，再来嘞？还不到那里。甲的多少？甲的1/2。哦，糟糕，甲的1/2又要重来了。再把甲重新画一次，甲的1/2在这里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再把它拿出来，1/2拿出来，1/2拿出来，然后嘞，跟丙的，啊，表示丙拿几份出来？3份。好，3份跟人家一样，所以你要先画3份，然后再回去画原本的几份？4份。再画原本的4份，所以这是谁？丙的。画完。看得懂？别看题目咯。我们要看看你记得起来记不起来。来看图，背题目来，注意看了。甲的2/3等于乙的4/5，而且甲的等于丙的对，会了。好，我擦掉，你自己画。你是扣够高哦。奇怪，他妈这大白天他妈看得鬼哦，乱叫的。你为什么人不好好要当一只马？你要不要去跟那个营亚做会？你要不要去珠穆大动物园？写上去。对吼，确定吼？好，你画的图好了没？好了吗？好了哈。啊，那我请问你一件事情呢，来看这边，看这边的啦，课本合起来。
念题目了，假的。4/4，重来，假的。等于乙的。好了吗？再来，假的。假的。丙的。好，所以注意看这边，注意看这边，注意看这边，这里有一样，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？哎，各自切，有没有？你切3份，我没切，还有这里也一样，而且你切2份，我切3份，有没有？还有一个地方，你有没有注意到？我请问你啊，从头到尾，你先把谁找出来？甲，你从甲，你从甲的2/3去画出乙的啊，从甲的1/2去画出丙的啊。所以从头到尾你都是从甲开始，对不对？那你从这边看了，看这边了，甲有没有看到这里？那我问你了，甲到底是分2份还是分3份？分6份啊，所以呢，你要把这里面再各切3份，3小份，这里呢各切2小份，2小份，2小份，会不会了？那请问你了，各切2小份之后，开始切了啦，注意看了。切完，重新切了之后，注意看这边了。那请问你这里变成几格？变成几小格？4小格。所以这里嘞，4小格，这里嘞，那刚好你就是4小格啊。所以注意看了，我们现在的格子几乎都已经是一模一样了。会还是不会？啊，再来呢？这里几小格？这里嘞？啊，你刚好也切好了啊，所以呢，我们的格子全部都一样。我把这个擦掉了，我真的切给你看。来，你们自己开始动手切。好。好，切6个，切6份，3大格切成6小格，然后对齐下面，你就发现我们的格子通通都一样了。好，再来上面的2大格切成6小格，好，切成6小格，对齐上去，你会发现，哎，又怎么了？啊，所以全部大家的格子都一样了。那请问你，那丙就是4小格，甲呢？重新切成6小格，再来乙呢？5小格，再来题目你会了。甲跟丙差多少？600。那甲跟丙差几格？2格啊，所以600是2格，2格的差啊，所以每一格不就是300啊？所以呢？4格啊，1200，6格啊，1800，再来5格呢，1500，收工。问你就写乙就好了。你现在有没有学会对齐重新切了啦？现在到底有没有学会对齐重新切啦？会了吼，会了吼。好，切完就找格子，切完就找格子，找格子做多少？好，16页，2题，这2题简单，对，就没了。哦，辛苦，我跟你讲，只要分数的题目都很麻烦了。查咯，来看题目，
看题目了，525是瓶子加里面装的，瓶子加里面装的什么酒精，会不会了？会哈啊，所以525哦，来看了，那酒精用去，啊，所以呢，那最后还剩下393。我问你，瓶子里面装酒精，对不对？啊，那我请问你哦，看咯，我用去2/2，我喝掉2/2，注意听，我喝掉2/2，注意听哦，我不见的重量是哪里？我喝2/2，我不见的重量只有谁在不见？我请问你，那我喝2/2，连这上面的杯子、瓶子都不见了？不可能，所以我用掉的只有里面装的，所以你一开始要先做一件事情，注意看咯，你一开始要先做一件事情，看这边了啦，525是谁？是瓶子加里面装的液体啊，是瓶子加酒啊，瓶子加酒精，所以注意看了。可是待会我喝掉只有喝掉酒精，瓶子还是原本的样子，听得懂啊？所以注意看了，一开始你要先分成瓶子跟酒精，一定要先分开，因为待会你喝的时候是喝掉谁？啊，所以注意看了，你用去2/2，是用去这里，听得懂？不关这里的事，听得懂？啊，所以来分5份，1、2、3、4、5份，好，5份在这里，有没有看到？那请问你我喝掉多少？用去2/2，这里用去了，看得懂看不懂？看得懂哦，那最后剩多少？所以这里是393哦。不是，5/2我要去393。那是哪里？要里面393。所以是这里，所以这里是393。啊，恭喜你，那这里呢525减393，所以等于132啊，所以一格呢？啊，所以一格不就是66？一格就是一格5格多少？330，会不会了？啊，请问你了？全部喝光，瓶子嘞？195收工，开始画。你们好会叫哦！好。所以你一定要小心2/2切哪里，2/2切哪里，懂不懂？懂吼？切5份是切哪里，记起来。你们都画完了？好了没？
好了没？来报，这里怎么算？132几格？所以每格所以最后瓶子也知道了。195，收工。最后一题。最后一题，来自己来。哦，这题有点类似啊，有点类似不难。好，把1000升分成瓶子跟水。第二题试试看，把1300公克分成瓶子跟水，分成瓶子跟水，好了吗？不要急，你有点，你先慢慢来。再来，把水分成3份，切3份，然后呢，用掉1份，写上去用，然后再把剩下的重新画下来，再把剩下的重新画下来，再把剩的重新画下来啦。不用急，你就照着写，照着试试看就好了。好了吗？好了。来，1003是指谁？瓶子跟水。瓶子跟水，瓶子跟水，瓶子跟水。好了没？有没有跟我一样？有。再来，水喝掉。1/3水分3份。1/3先喝掉，再来，那剩的呢？剩的还要把它平分。是不是在这里？对。哎，要怎么样？再用去多少？不用用啊，再用去2/3，所以还要再分3份，用掉2份，这样懂了吗？懂不懂啦？你一定要记起来，你看到分数就要去找出它从哪里切，它从哪里切。人家讲剩下的2/3，那你就要把剩下的找出来啊，再去切啊，听得懂了？所以以后看到分数，以后看到分数，你要画图的时候一定要去找它是从哪里切，所以这个2/3是指剩下的2/3，剩下的2/3，会不会了？啊，再来嘞，最后剩多少？600是指哪里？这里啊。对，连瓶子，所以是从瓶子到这里。这里是多少？600。啊，再来，你会不会了？还不行啊，你要先重新切了。先画完。好，放抽屉。我要背题目了。还没，还有等同学，好，可以的，来看了，瓶子加水，一共，我先喝掉1/3，再喝掉剩的，一开始喝掉，这里是剩的2/3，剩的2/3，有没有看到这里对齐？啊，所以这里的格子，我请问你画格子有没有发现你格子有一样大吗？啊，所以你要重新切啊。啊，那请问你看这边啦，你看这边，这里一样的地方，为什么不切不一样多的格子？你切2格，这里怎么切3格？所以你要重新切。那重新切的时候呢，一开始分2份，分3份，那到底分几小份？6啊，6的话，那表示这里注意看了，再切一半，6份了。这里呢，切3份，啊，是不是后来都一样了？那请问你这里的1份跟哪里一样？跟这里一样，也跟这里一样。你们在看啦？啊，所以你这里也会不会了？
按，请问你了，那你现在总共用掉几小分了？对呀、所以你就可以把这里用的放到这里来了，就跟刚刚一模一样了。懂还是不懂？懂了，这里跟哪里一样？这里有没有对齐？啊，对齐你要切一样大的格子，不能各自切，你不能各自切哦，两大格、两大格、三大格、三大格，有没有？你不能各自切，你要切一样，会不会了？啊，所以重新切了之后变成几小格？几小格？按我你了，你这里几小格？这里，这里，这里，两小格，这里两小格，这里，这里，哎，这里，这里，这里跟这里有没有一样？有啊，懂还是不懂？懂啊，所以呢，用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会不会？啊，你跟我讲，那这里总共多少？多少？700嘛，怎么来的？1300减700啊，所以总共喝掉700，总共喝掉700，就是喝掉7小格啊，所以一格嘞，所以100来，注意看到这里100，数200，数恭喜你，这里900，那平时嘞400，收工。